比赛开始了，现在是还是四强赛是？对，四强。四强赛了吗？那由我们那个小齐对兔子，那由兔子发球，那小齐代表我们的 AJ Academy 进入四强赛。那兔子这一次是在女生宿舍里面当射箭呢，真的是不知道在发生什么事情。连过几关都要打我们的女子组，对啊，整个台大杯的女生射箭，女生宿舍射箭，兔子，他现在去脱裤子了啦。这真的是我们那个 Ken 在抽签啊，就是那个台大壁球社的社长在抽签的时候，众目睽睽之下也就抽出了这样子的签，也就是不知道该说什么了。在笑，哎呦，再加入一个，一起嘴啊，对啊，嘴一下。我先把我卡层用软，硬了，超硬，不是全都硬的，是卡层硬的。哎、哦欸，那我们再隆重介绍一下那个我们的奖品小孙，然后还有那个景汉，卡层硬景汉。刚刚他遭遇到那个对弱势，对，真的超夸张，下迷你天了，对，好，他的对手进入了神的境界。比赛开始喽！哎呦，落点相当的恶心呢。小孙很沙哎，现在算是蛮耐打的。对，哇，那个耐打非常多，那个球一直粘在墙壁上是怎么回事？我不是黏在球拍上。哦，好球哎、欸！你刚刚做一个 fist bump 的那个握拳振奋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不好意思，怎么是 fist bump 啊？那个。哇！对哦，大家也看不到啊。他什么是 RU？RU 就是球在空中第一时间灌进。哎、欸，跟这个有关系吗？好像没有关系。哎。好、哦，那个这次我们待会特写一下我们的那个裁判，胖胖先生 ，Mr. 番薯胖 ，Mr. 番薯胖，哎，很贴，很贴的转移，好球，哇，巧吉现在太打程度已经是标准的 A 组了，对啊，他刚刚有几。A 男还 A 男 ？A 男 ，A 男。哦，这样也说得通了。因为以前巧吉很大的弱项就是他不耐打，现在基本上已经变成那个 James 的形状，很耐打。这球我觉得算蛮聪明的，很聪明，还好最后没有回。哇！这球选错了，对，明明是攻击机会啊，却打回对手的防守的那一边，对。哎呦！眼睛看不到。刚刚突然觉得小齐好像有点帅哦。对对对对对，因为他现在打的球很贴啊。好球！好球，压迫，再压迫，哇，很又很贴，兔子还是相当稳定的，还好我没有对到他，是，也会很紧，也会很紧，哦，没有，宝宝是躺在里面，对对对，会很紧，会很气势很强哦，那3-1领先了，够够够。对，这个兔子招牌啊，对，双脚踩稳稳的，直接就前场角球，对，而且重点是很深都可以发动，因为他懒了嘛，他就不走了，对，因为大部分的人不会去提防的。请学生男 A 季殿军站，吴义峰、周德伟到第一场比赛。请学生男 A 季殿赛吴义峰、周德伟到第一场比赛，谢谢。
好球！哦，现在比分3-4，兔子慢慢追回来了。嗯。节奏突然拉起来。对。男生还是会想要利用那个肌力的不同去控制这整场节奏。如果说就是你的 natural gain 啊，就是你本身的速度有多快，基本上你还是会把你的球搞不同发挥出来的。对对对，把比赛吹到你要的那个速度，是你打起来最舒服的时候。最舒服的时候啊，舒服最重要。真的，失误啊，好球，好球，失误啊。巧奇其实他在慢节奏是比较舒服。啊，相当有企图的，要一个变化。但是其实就算你变近了，兔子在那个点还是会拱啊，也是等着。对对，还是要死啊，对啊，早死晚死。对。我现在兔子开始踢点防守战了，踢点抓得紧紧的。哎呦！有点恶心。大会报告，请学生男队下场冰赛。相当的有压迫感。蔡宏毅、陈宗启到 C 场练比赛。这个重心完全像是摇摆人，重心对重心没了。等怀中等 ankle breaker 啊，对 ankle breaker， 我觉得加速主播球迷垃圾话真的蛮多的，要讲一些跟地球无关的术语啊。ankle breaker， 好球，这球放倒了出来，对。因为巧奇在这个比赛的弱势，就是因为跟男生打，那个女生的小球很容易被扛着，对。哇，这攻的非常漂亮啊！巧奇跳起来了！哇，这个已经完全看准了。我刚才一直看着那个兔子的那个 T 恤上面写的“一球入魂”，一球入魂，入魂了，入到体里面去。有。我想说他那个差点就入魂了，确实是入魂了。对。哎呦，入魂了！哎呀，好球，好球，好球！有！啊！可惜了。有压迫到这个一哥还是很稳啊！真的。对。就感觉爆头。有点打你卡。对。这个就是标准的兔哥的 game， 前五分你还咬得住，后面突然间脚就开始肿。不好意思，宇宙师，突然要让我想到舒服，对，曾几何时，我过去也沉浸在这个痛苦之中，就觉得球场怎么那么大，前五分还觉得我会赢。后面突然觉得什么是赢我已经不重要了，先让我出去外面休息。哦，兔子敢发了一个热球，结果让自己陷入麻烦。看起来那个慈悲心又回来了，对，突然间又心软，对，哇。肌力还是有差，肌力还是有差。你体力消耗之后，你直线被压制，本能你就会想要绕跑。就是本能你就会想要绕跑啊。不然你看魏神怎么，这么多人跟他打，那干的那每个人都是白痴，大家在那边聊，我就是不能打鞋，可是还是忍不住啊。对啊，你就忍不住啊。在第二局比赛开始。明显像兔子打这个斜的，就是高的肉吧。其实巧奇，我觉得他是可以这种肉不要的。像你看这个球就打很好。
对啊，这个就会比较有效果。你看这个就不够了，你又被压，就很明显的。对，只要一旦他想要攻击的时候，你只要一选斜线就可以抓，因为兔子真的很会抓这个。嗯，好球。那你看，你又是斜的又被抓，几乎都是一样。好球。脚非常重啊，脚超重的，第一分就 ready 大概有15个球的来回啊。你可以看兔子的对上那个女子监狱的各个囚犯，基本上策略都是相同的，先把你奸杀到没力，再来慢慢处决啊。看这个就是。看他逃不出去啊，对不对？好球，好球，好球，好球！兔子的那个隐蔽性很高，被他抓到的时候，他在 preparation 的时候，你真的猜不出他要打哪。中间的时候。好球，这球很贴。哎呀！哇！哎呀呀，尼克，哇！现在一球入魂了。对。为什么兔子最近都要走这个监狱突破？为什么要弄得跟受刑犯的法庭一样看？我一直很好奇，对吧？再过几年就知道了。哦，好歹也弄个什么 Remy 的那种像卫神一样啊，对不对？或者是勾铁啊，这种做不到。然后2-3这种。是为了减少风险。头发不要打的路，天下武功唯快不破。欢迎快个0.1麦，太快。因为女生跟男生打的弱点就是这个啦，爆发力。对，因为你 drop， 男生救得到，所以你轻易的 drop， 只要他还有踢的时候，你就会被攻啊。所以不得不说，这是很实在的啦。你看，像兔子这个，哎呀，对。但是其实，看他刚刚打过去的高度刚好在他肩膀，照理说他是可以抓的，可是他没有去防他。那我看到现在，我的感觉是，其实小齐并没有真的很累，他没有到很累，可是他的脚应该相对还是肿的，对，脚还是肿的，对，他可以跑，可是相对你到位那些其实都会慢，就像我刚刚一样，对，那你慢的就是很难选球啦，你的选择权就永远就剩下那一两个可以打，你的对手基本上就是凌迟啊，就像那个温水煮青蛙一样，看他那个温度要设在几度而已。你看，完全被抓住了。像这个就完全被抓到了。对啊，因为我鸡皮了。照那个兔子刚刚的套路来看，这时候应该会失个2-3分，因为又心软。有些。兵不是当假的、啊，真的啊！我靠，我们小孙真的不是随随便便的。好，哎呦！那小齐这个因为已经累了，所以他其实刚那个他就没有去选对的球。哎呀，好远呢！哎。真的很累，累累，就是一种临时的概念。
可以看现在兔子脸上写着，大概现在已经差不多煮熟了。哇，相当果决 ，finish 9-3。因为巧吉基本上已经跑不动，所以他知道他只要杀进去就是死，而且反正分数够啊，随便他杀。好球，好球。但兔子很早就到了，他真的是，你球都还没打出去，他就已经往那边跑了。大概看透他的心。对，就像你说的，那当人一累，就变成单细胞了，完全没能选的就是那个球，他也没有在怕，反正就让你选，好，比分4-10。那小齐再看看他有没有其他的脱困的绝招啊？没有，没有，就是这个，对，脱困就是这个，打拼让比赛结束，这也算是一种脱困，终于可以解脱。那谢谢我们的小孙和我们的景汉，到我们的摆烂奖品，谢谢啦。